5块钱就能坐船到太子湾赏花了，连本地人都很少知道的不堵车西湖一日游路线来了。先导航到钱王祠，乘坐太子湾专线，从钱王祠到花港观鱼，这是西湖最划算的游船方式，也是去太子湾不堵车专线，路程10几分钟，一路风景如画，步行5分钟就是太子湾。现在郁金香也已经开了，接着从太子湾侧门出来，沿着杨公堤就是静谧的玉湖湾，这里没有拥挤的人群，还藏着一片紫色花海。最后到达绿野仙踪一般的西湖秘境乌龟潭，看船只荡漾，很是惬意。一路上能看到各种鲜花，也没人抢机位。整条路线全程2公里左右，来西湖一定不要错过啦！